多谢公子。这个肚子多谢公子。后面有一个它。多谢公子，吃。对，你看它这个。多谢公子，吃个。它有动作，我们就尽量跟它配一下。多谢公子，吃吧。这里也可以加一个。这个我们想复制一下这个音频，我们怎么复制呢？我们选中它，然后按住 Alt 键，然后拖过来，然后放，它就出来了。它就复制了这个。吃个鸡蛋吧。吃个鸡蛋吧。我们要抓准它手起的那个地方，对，拖到这里。听到没有？这个声音要配合动作，声音配合动作。这个噪音太多了，我们 Ctrl 加 L，Delete 键。是一个播蛋壳的一个声音，飞出去，蛋壳飞出去，我们也要抓住它什么时候。然后还有一个蛋壳的声音。我们先听一下啊，感觉手戳在蛋壳上的那个声音，是不是？但是我们找不到这种声音，我们是找到一个纸的一个声音，纸揉搓的一个声音，就是你要找一个相近的一个声音，发挥想象。然后我们还可以复制这个，按住 Alt 键，Ctrl 加 L， 解除，取消链接，把它删除。可起来，完了。可起来，可起来。我们在找这个声音。可起来，我还是喜欢吃新鲜的。它这里也需要一个声音，按住 Alt 键，复制。可起来，我还是喜欢吃新鲜的。这个声音有点小，我们点击键它就会出来，加个5吧。喜欢吃新鲜的。这个声音我们前面也有，我记得是这一个，先听一下。这个声音我们比较常见，就是一个出拳的一个动作，出掌的都比较常用这个动作。按住 Alt 键，然后到我们想要的位置放开。这个也是要跟对。
机，配合他的手，